弹这一首《曾经的你》，我们的和弦不多，是四个和弦啊。第一个是一级，右手弹哆咪嗦，左手弹哆，然后是四级，右手弹法拉哆，左手弹发，然后五级，右手嗦西瑞，左手弹嗦，最后是六级，右手拉哆咪，左手弹拉。好，第一句的和弦顺序是四级一级四级一级，然后我们每一个弹四下啊，一、二、三。一级敲四下，再回到四级，好，又是一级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加入一个唱歌了。曾梦想仗剑走天涯，看一看世界的繁华。好，下面也是四个和弦。五级、六级、五级、四级，还是每一个都敲四下啊。年少的心总有些轻狂，如今你四海为家。好，往下走就把刚刚弹的全部重复一遍。曾让你心疼的姑娘，整个主歌部分就可以这样去弹奏完成了啊。大家如果说想要去进阶，或者想在这个弹奏中加入别的花样或者技巧，可以多给我们私信和留言。今天的教学先到这里，大家拜拜。